曾志伟过生日排场有多大？2013年，曾志伟喜迎60大寿 ，TVB 怒砸200万为其庆生，圈内700多位明星大咖赶来助手，就连金像奖都要为其让路。不仅如此，老一辈的成龙、谢贤、谭咏麟等超级巨星也前来助手，四大天王来了3个，就连身处金圈的胡军、孙楠等人也来到现场。此外，陈慧琳、吴君如等圈内大咖也纷纷赶来祝贺，就连鲜少出面的赵本山也前来捧场。周杰伦站在曾志伟身边，就像个小学生一样毕恭毕敬。仅仅几百米的红毯，光是明星开场就走了整整2个小时。由于当天正好是金像奖的颁奖典礼，因为和曾志伟生日撞期了，如果不改期，当天恐怕没人来参加颁奖典礼。这一点足以证明曾志伟在港圈的地位有多高。寿宴上很多嘉宾都表演了节目，周杰伦更是当场改编了一首《菊花台》，并亲自为曾志伟弹钢琴伴奏，给他撑足了场面。生日快乐，这什么话，是他改的是吗？北风乱，夜未央，你的影子剪不断，徒留我恭祝你生日快乐。随后很多明星也都表演了节目，丝毫不敢怠慢。为了给曾志伟庆生，十几位大佬轮番上阵与曾志伟合唱，演唱结束后还为曾志伟送上了最诚挚的祝福。与其说这是一场寿宴，倒不如说是一场全明星晚会，毕竟很多电视台的晚会都没有这么轰动。曾志伟能举办一场如此豪华的生日宴，足以见得他在圈内的地位可见一斑。而曾志伟之所以得到众多圈内的尊重，与他的家世背景有很大的关系。曾志伟的父亲曾启荣曾是混迹黑白两道的风云人物，是电影《雷洛传》中猪油仔的原型。有了父亲这层关系，其貌不扬的曾志伟不仅要风的风，要雨的雨，还与洪金宝、成龙等人称兄道弟，并早早进入娱乐圈发展。在香港影坛的黄金时期，曾志伟和徐克、施南生等人并称新艺城七怪。1982年，曾志伟出演的《最佳拍档》上映仅34天就取得了2600万的票房成绩，刷新了当时的票房纪录。随后又拍摄了《五福星》《最佳损友》等经典电影，虽然貌不惊人，但曾志伟的演技也是有目共睹。尤其是在《无间道》中吃盒饭的戏份，明明只是一份简单的盒饭，却被曾志伟吃出了山珍海味的感觉。1992年，曾志伟凭借与张曼玉合作的《双城故事》，从周星驰和梁朝伟的手里抢下了金像奖影帝，之后又凭借《甜蜜蜜》获得了最佳男配。此外，曾志伟在综艺界也是主持一哥，他主持的《蒋门人》家喻户晓，每次播出都能取得收视冠军。如今的《王牌对王牌》等节目都曾模仿过当年的《蒋门人》。在主持期间，曾志伟也提携了不少后辈，黄宗泽、王祖蓝等艺人都曾得到过他的帮助，因此当曾志伟生日时，才能汇集这么多圈内明星前来捧场。然而这场轰动娱乐圈的世纪寿宴，却被曾志伟的儿媳张可慧搅乱了。当时喝醉酒的张可慧跑到苗侨伟身边聊天，第二天两人的亲密照就登上了头版头条。要知道，苗侨伟不仅是曾志伟的好朋友，而且自从结婚后就一直是好老公的形象，张可慧的这番操作简直就是在打公公曾志伟的脸。其实曾志伟根本不喜欢这个儿媳妇，但拗不过自己的儿子很喜欢，两人也已经生米煮成熟饭，曾志伟也没办法。刚嫁进来的时候，张可慧还是一副贤妻良母的样子，但不久后她就开始嫌弃老公又胖又丑，还自曝如果她不是曾志伟的儿子，自己是绝对不会嫁给他的。不仅如此，张可慧在大闹生日宴首，还把曾志伟的丑事全给抖搂了出来。看到自己的生日宴被搞成了这样，曾志伟忍无可忍，把他赶出了宴会厅。如果早知道会惹出这么大的麻烦，恐怕曾志伟绝对不会让张可慧来参加，一场世纪寿宴也变成了大家的笑柄。